音效用对，效果翻倍。剪辑影片时，是不是常常找不到合适的音效？推荐100首我们剪辑师最爱用的爆款音效，记得先按赞分享，以免忘记。开场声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个或这个；转场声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个或这个；字幕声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个或这个。搭配不同的场景或人物动作可以这样。无言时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个或这个；恋爱时可以用这个。骂人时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个或这个。点击关注留言，我超勇的好不好？领取100首爆款音效。